今日放羊启动，还是小不点在那里。这里也有只小不点，小黑在这里巡逻，白石头已经巡逻巡到那上面去了，看不清。傻狗子是从这个方向去了。这三个家伙憋了一上午，上午一直在下雨。这回看到这里狂奔，不知道绕着这里跑了多少个圈子了。又下雨了，小黑跟白石头都已经回去了，这傻狗子这家伙风雨无阻。他是无论下多大的雨，他都不会回去的，一定要跟着的。哎呦，你到伞下面来一点，个憨货！还好这雨下的不算特别大吧，而且这上面也有树，不然傻狗子刚刚那回稍微大一点，傻狗子就已经湿了。你想去哪？心系工作，又想去看着羊。霸道的大咩又被抛弃了。他们都跟过来了，只有大咩没跟过来，还在原地方估计。哎呀，我都懒得去找他了，距离稍微有一点远，要把他赶过来的话，哎，太难了。这只小不点，算了，随便他吃。哎，我刚刚好像听到声音了，咩？好像跟过来了，咩？哎，就不回我了，大群羊。看，算了，我还是先守一下这里吧，免得他们吃红薯藤。雨停了，小黑跟白石头又来了，这两个家伙机智得很呀！笑死我！靠，大咩这家伙带着他的孩子跑到这下面的菜地里面来了，我靠！还好他没有去吃那些菜，不然按照他的那个风卷残云的速度，这些都得遭他的殃。我靠，这些都种下去还没多久的，看样子我没来之前他们都没吃，我走的话应该也不会再吃了，继续去看一下上面那一群吧。呀，他们今天表现都还可以，只有几只在这里吃红薯藤，没有全部在吃。走，出去！嘘嘘嘘嘘嘘！走！走！咦，还有一只小老鼠，掉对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只小老鼠的，我去找一下。我说他怎么落单了，一直没跟上去。原来他还有另外一位伙计在陪着他，他没意识到都走了。如果是他单独在的话，他肯定是一直叫的。这，刚把他们聚集到一起，又开始下雨了。哎呀，吃的也差不多了，12点多放出来的，现在快5点了，
回家回家，下早班，下早班。公鸡太多了也不是一件好事。昨天公鸡打架，打死了一只，我真是服了。哎，我本来是想搞了自己吃了的，但是我爸怕，然后只能给狗子吃了。真的是，这有啥怕的？明明知道他们是打架打死的，服了。天黑了，鸡哥们终于回笼了。鸡哥们没回去的话，狗子们吃不到的。鸡哥们比狗子还凶残，狂鸡日记。接下来是小黑的。哎，我没说吃，不准吃，不准吃这个锅里面的。这个大鸡腿要给傻鸽子留着。不行，好像傻鸽子要少一点。来，哎，纯肉晚饭。傻狗子还是要多吃一点才行的。再给它加一点汤。小黑也加一点汤。我出去给白手套倒一下汤。傻狗子跟小黑换家了，这两个家伙服了。我估计傻狗子是因为我走了害怕。一个已经光盘，这里还正在进行光盘当中，还有个鸡爪没吃。小黑都打嗝了，我靠！鸡爪不好吃，你们还挺会吃啊！我靠！哎，你什么眼神？啊？你刚刚什么眼神？你是不是要去藏起来？我就知道这家伙吃不完还要藏起来。哎呦，你这么自私啊？你吃不下你给小黑吃啊？你还藏起来？我去看白手套关没关盘。白手套这里还剩了一点点汤汁，差评。傻狗子看到了白手套进来了，最终还是选择吃掉了。傻狗子家伙，随便哪只狗都嫌弃你，你知不知道啊？
刚刚就是你在锅里面吃，打都打不停，喜胖起。